这个帽子真的是很实用，双层钢圈，还带着防风的抽绳，那一层薄薄的网，视线清晰，而且还防刮、防叶子刮伤，非常省心，非常实用。在帽子上加了一层纱网，这样夏天出行戴上不仅凉快，而且还能防蚊防虫。下地干农活收玉米，防刮脸，视野清晰不迷眼，养蜂钓鱼的都可以佩戴使用。上地干活最烦蚊虫往脸上扑，玉米叶子还刮脸，这个一戴上，脸护住了，看东西还清楚，干活不耽误。双层钢圈撑得住，网不贴脸也不迷眼，升级的双绳一收，上面防风，下面收紧，风刮过来也不容易掉。叶子擦过来也先挡一层，防蚊虫也防划伤，戴着省心。给大家推荐一款非常实用的这一款防刮帽，我们甘蔗地播甘蔗叶，施肥除草喷药，戴上它可以起到一个防刮的一个作用哦。像这样子的走动都不会刮到我们的皮肤。甘蔗地、玉米地，戴上它非常的实用。有需要购买的家人们自己去下单。加厚迷彩风帽，现在只需8.5米就能直接入手，不仅经济实惠，还耐用。精细编织工艺，不易开线脱丝。底部拉绳设计，收紧固定，可根据头部大小自由调整，收放自如，丝滑舒畅，贴合头部，低头弯腰不会偏移，防风防蚊虫钻入。双钢圈设计，面纱不贴脸，使用持久耐用。全封闭透气网纱，视野开阔，阻挡一切蜜蜂蚊虫侵入。360度全方位透视，让你放心养蜂。碰到蜜蜂还在仓皇逃跑，戴上它再也不怕被蜜蜂蛰。底部设计了抽绳，不管是查蜂、收蜂还是取蜜，既防风又防蚊虫，太放心了。而且上下双钢圈可以随意折叠，让你携带方便。面纱也是360度防风，高清透气，戴上舒适不遮视线，给亲们提供安全防护。迷彩外观经典还不会过时，使用完直接折叠起来，拿起来就能走。夏季防风用它很合适，价格是真便宜。养蜂师傅赞不绝口的防风帽降价了，一个也包邮，真的成本不够，邮费也不够啊！它是双光圈支撑，立体不贴脸，360度黑色面纱，视野更开阔，四面透气不闷热，抽拉绳设计可调节松紧，防护更严密。加深的帽子再大的风都吹不掉，视频里怎样到货就是怎样，有需要的蜂友左下角小黄车抢购吧。养蜂一定得选好蜂帽，价格也得便宜，那这种蜂帽就是不错的选择，3顶到手才16.8块，你说便宜不便宜？保护头部脸部绰绰有余，双钢圈支撑，空间大，立体不贴面，黑色高清面纱，视野清晰辽阔不遮挡，整体都是网纱设计，蜜蜂无处可钻。帽顶优质面料，透气耐磨耐脏，精致大帽檐遮阳又防晒，脖子收口设计很周密，穿戴更舒适，快来入手吧。现在甘蔗已经比人高了啊，这个帽子又派上用场了，5块9毛一顶防刮帽，家人们穿甘蔗地的赶紧去搂它一个，去街上还要10蚊鸡了，这里才要5块9，怎么走它都不会刮到脸。防刮，我们钻甘蔗地的必备。蜜蜂一直叮得受不了，没有一顶好风帽真不行。只需5块9就能薅到这么便宜又高品质的风帽，趁活动多备几顶用。它下巴有弹力收紧，有风吹不翻，不会东倒西歪的。脖子收口严密，戴上更稳固贴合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帽顶采用了加厚加深面料，板正有型，防遮也很舒适，查风不再躲闪。双钢圈高清面纱，空间宽阔很透气，护脸散汗一点也不热。养蜂、钓鱼、做农活，户外防晒防护一步到位，量是真的好。全升级加密防遮布面，防护蜜蜂蛰不透。帽顶板正有型，加深舒适不掉落，遮阳防护很不错，还加一根防风绳，户外查风戴上它不会东倒西歪的，稳稳的吹不翻。双圈高清晰面纱，视野宽阔，一点不闷热，能感受自然的凉爽，收口不进蜜蜂蚊虫。看着帽顶立挺得很，能牢牢贴合头部，脖子处加有抽绳，能防止蜜蜂进入。双圈支撑，空间大，蜜蜂贴不进，保护脸部绰绰有余。网纱清晰不遮挡，加深帽顶不左右偏移，下巴处加有松紧绳，风吹不跑偏。整体360度网纱，它双圈支撑，空间大不受限制，网纱久看不眼晕，非常的清晰。帽顶加深并且很板正。